走，咱们。嗯。哎呦，嘿，干嘛呢？那个。好，谢谢啊。哎。你这无缘无故带孩子来，不能提前说一声吗？又不是外人，依然的妹妹。依然什么时候多出个妹妹来？一直都有啊，你不知道而已啊。哎，别舔手指头，你吃，你别舔手指头呀啊！哥哥，你身上的香水味好香啊！是吧？你喜欢闻？我很喜欢这个味道。我也喜欢这个味道。来，坐下说。天乐哥哥呢？嘘，他睡着了。哥哥，我想请你帮我个忙。说吧。今天幼儿园老师给我讲了《小王子》的故事。讲到了小王子离开自己的星球，去拜访其他6个星球，可老师只给我讲到了第4个星球，我就被天乐给接走了。我很想知道后面是怎么样子的。最后小王子有没有回到自己的星球？你能讲给我听吗？哥哥没看过《小王子》，怎么办呢？这样，我给你搜你喜欢看的动画片，好不好？那怎么办啊？那咱们玩拼图吧。可我这没有拼图啊。我有。你带着呢？那咱们去玩拼图。好。走。把咱们给劈了吧？放心，我现在已经是超级英雄了。如果有麻烦的话，我会保护你们的。能找到耳朵吗？我呢？没找到啊。找到了。这么聪明啊！报告009，成功完成任务。奖励虾片1片啊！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再来一遍。接着来。走，咱们回家了啊。周宇，谢了啊。谢什么呀？下次再带依恋来玩。哟，不像你风格呀，还挺喜欢孩子，还是因为我们依恋太可爱了呀？哎，依恋，你知道吗？他平时可真不这样，今天真是喜欢你了，又给你吃的，又跟你玩的，平时严肃着呢。是吗？我不觉得，我很喜欢少宇帅哥的。真的，你喜欢我是吧？好，来，那我就送你一个礼物，以后啊，你喷到身上，跟你的房间里边，你就能闻到跟我身上一样的味道了。赶紧谢谢帅哥呀！谢谢少宇帅哥。不谢。走，咱们。哎呦，嘿，干嘛呢？啊，亲他不亲我呀？你吃醋啦？必须吃醋了。哎呀，行吧，跟个小孩似的，给你补上不就好了吗？行，那现在补来。走了，走，慢点啊！你走了啊？走，出门我再带你啊！咱先走出这段。我回来了。喂。天乐，你在我的房间喷了什么呀？你房间我进都没进过呀。依恋呢？刚才跟那玩呢，你看看是不是在卫生间呢？
依恋，依恋，依恋，什么事啊？房间里的味道是你喷的吗？是茉莉花香的味道，好闻吗？你哪弄来的？是一个哥哥给我的。知道了。你今天带依恋见谁了？哦，我带他去玩的时候呢，正好离谭少宇他们家比较近，带他坐了一会儿。谁让你？哎，不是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香水呢？藏哪儿了？给我拿出来！藏哪儿了？拿出来！谁给你的？问你呢，谁给你的？是他给你的还是你自己要的？他给你，他给你就喷啊！啊！是他让你喷的还是你自己要喷的？别哭，我问你话呢！你哭什么哭啊你？你也有理了你？不听话是吧？别哭！给我憋回去！给我憋回，你给我憋回去！哟，这干嘛呀？啊，喝着哄他干什么？你懂什么呀？他闻香水的，他过敏。他过敏，他也不知道，他是一孩子，一瓶香水里面大呼小叫的。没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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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哭了啊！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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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咱慢点玩去啊！嘿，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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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过去了。看我！马上到了啊！我到了，我到了，我到了！我赢了！天哪，你使坏，懂坏！干嘛呀？我使什么坏？我使什么坏了？我玩的好，叫我使坏了吗？啊！你就使坏了。我使什么坏了呀？啊！不然我不会输的那么惨。没事儿，你别着急，换一个你的强项。来，我不玩了，那你要干嘛呀？啊！我饿了。你饿了？哎呦，我这刚歇会儿，我这就做饭去啊。我想吃熏鱼。行，祖宗，我这就给你买去。哎，别买了，我做吧啊！做熏鱼那多麻烦呀，我还是去买吧。不麻烦，我做就行了啊！行吗？行，天乐，哎，我还想吃冬瓜排骨汤。冬瓜排骨汤，行，我一起给你做了。还有什么一起点了？暂时没有了。等想好了再告诉你。好吧，等着啊。好吧，那我就陪你玩会儿。双人游戏啊。哎，你也别太惯着依恋了，他现在对你有点没大没小了。我觉着挺好的。哦，对了，我们房间那个壁纸卷边露白墙了，依恋老爱在上面乱写乱画的。我觉得那壁纸该换了，要不然咱们哪天去建材市场挑挑去。成，这事儿你定。喂，天乐那边情况怎么样？没来。你把你的病情说重点不得了吗？我都说我快要病死了，人家也没来啊。沉住气，啊。
帮我看一下。这还是你自己听吧。啊，医院真的太无聊了，全都是消毒水的味儿。哎，我这胃还没好，那个鼻子都要出挺幽默哈。那什么，要不你在外面等我吧，我这很快就好了。饿了吗？应该马上快好了吧？你是不是跟依然在一块儿啊？哎，来喽！来尝尝。哇，看上去样子很不错哎。看这样子不错，吃起来还不错呢啊！来，尝尝这个。微信。啊？哦，不用管，来尝尝。